宝宝有病，首要应该考虑宝宝的病因。你冲到医院，在空气浑浊的候诊室里排上3个小时的队看2分钟医师，那个实在是摧残和没有意义。什么原因导致的？把一切近期的日子、饮食、环境、活动等状况都摊开来想一想，把一切可能的原因都罗列出来，便于自己总结和剖析。这个定论在万一要跑医院的时分，也能够直接提供给医师，以便利他做出更精准的判别。孩子是整个家庭的小心肝和甜蜜健儿，他的生长需求呵护。关于某些因病毒感染引发的病症，抗生素是没用的。关于某些为肆意而开出的抗生素行为，要勇于拒绝运用。60分，自己变得强壮，通过不断的学习装备自己，才能够维护宝物，免受无妄之灾。以下是几种常见的病症，宝宝家长们实践总结的医治办法大集合。1. 干姜片敷脚底医治伤风鼻涕。医治由着凉引起的伤风鼻涕办法：生姜切薄片，微波炉转干，敷于宝宝脚丫子底下。我一般都直接在袜子里贴着脚底，宝宝不抵抗就当鞋垫了，敷个几小时半响。如果抵抗，可趁睡觉时放进去，醒来拿掉。别的，用大蒜包皮后敷在脚心，对流鼻涕的作用也是很显着。嵌好的当地湿敷的时刻，久了脚底火辣辣的，严峻的话会起泡，不过大人仍是能接受的，小孩慎用。大蒜可捣碎后敷，也能够切片后敷，捣碎后敷的作用更显着，但火辣程度也高，可根据每个人的接受能力选择。2. 医治宝宝伤风、咳嗽、鼻塞偏方。3. 按摩治发烧实践进程，在高烧的时分尝试了推天河水加3关运用后状况，推了3次，大约300下之后，孩子出汗了，烧退到38度23。咳嗽症状医治：拿一个小橘子，把橘子上的接头挖掉，就会有个小洞，用牙签把洞里的橘肉戳破，再在里边撒一点点盐，然后直接放到火上烤，或许放到平底锅里烤，比挤小洞里的橘子汁开端欢疼了。开小火再烤个2分钟，然后放凉。大一点的宝宝能够直接吃橘肉，小宝宝能够喝橘子汁。1天3次，2到3天，咳嗽会明显的改进的。白萝卜1个，洗净切成小块，加适量蜂蜜拌和均匀，盛于玻璃瓶中放置顷刻，等汁水呈现后即可喝汁。吃萝卜块，1日3次，连吃2到3日即可收效，可治风寒咳嗽痰多。1. 用艾叶煮水给宝宝洗澡，洗完涂儿童护肤霜。3. 食疗办法：红豆薏米粥、鳝鱼汤、山药、绿豆、白核等煮好给孩子吃。腹泻食疗法： 1. 苹果剥皮煮水给宝宝喝，或许泥炒椒煮水给宝宝喝焦米汤。2. 白面用洁净的铁锅炒至微黄，然后取一些炒面，加1只剥了皮的香蕉，在奶锅里煮成糊糊，1小碗为宜，趁热喂孩子。